美选剩下最后不到1个星期了，风向转变了吗？今天我们带大家来看到的是，在最后的这个关键时刻，《经济学人》的这个表态支持贺锦丽。他们说，脆弱的世界经不起第2任的川普，还说贺锦丽胜选的几率又增加了6%。《经济学人》的这一次的表态，会不会让战况更加的焦灼呢？川普说自己是明显领先的，意思是如果他输掉了大选，一定有人作弊。这个是为败选后的暴动在催票，在埋下伏笔吗？那你更应该走进人群，争取胜算。为什么你反而坐上了垃圾车？垃圾堆里有你的选票吗？是啊，俊相，我跟你讲，现在美国大选已经打到垃圾大战，你想说跟垃圾有什么关系？我跟你讲，刚才川普真的非常厉害哦。之前呢，拜登才讲了一句说：“哎呀，你 Trump 的这个支持者都是垃圾。”马上他就捡到枪，然后呢，用这种方式来讽刺拜登，真的就是失言。而且他这个垃圾车上面还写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有没有？又来了。那好，到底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说法？主要就是之前呢，在纽约那个麦迪逊那个广场的时候呢，有一个就是川普的一个支持者，是个喜剧演员，他当下又讲错一句话，他说：“这个波多黎各，我们都知道啊，他们美国有一个地方都是波多黎各的居民的比较多嘛，他就说，哎呀，波多黎各根本就一个漂浮的一个垃圾岛，怎么可以这样子讲呢？对，那当然，因为他是整个都是那个川普的支持者，那拜登马上就拿到枪，就说：哎呦，我在现场看到的唯一的垃圾是你那个支持者。”所以拜登就回击他嘛，就没有想到他这一句话就马上又坏，那个川普马上又把枪又捡起来，直接扫射拜登啊，就说哦没有你讲错话，所以用这种方式，这也是继上次呢就那个贺锦丽什么麦当劳打工这件事情之后，哎呀，川普再一次来进行角色扮演。这个人真的很会选呢，一下就去砸薯条，一下子要去垃圾车要去收垃圾，所以剩下差不多6天，我刚刚算了一下，7天不到。现在风向又变了吗？是，就像金马奖是紧张气个，你知道吧？我们上个礼拜还讲到说，感觉上《经济学人》非常有指标性的。《经济学人》他说，哇，从8月做民调以来，在我们上次讲的时候，直接说川普竟然大幅领先贺锦丽，川普已经过半哦，支持度来到54%哦。才短几天的时间，现在《经济学人》最新的民调出来了，没有想到贺锦丽的胜率竟然上升6个百分点，跟川普平分秋色，变成呢是47比46哦，你看这个真的是也是咬太紧，根本就在误差范围之内。那呢，这也就是说，你看已经是倒数增加5天不到的时间，竟然又再度翻盘，难怪人家就说这一次美国总统大选真的是诡谲多变。多观众是看到这个地方卖好啊，他得受击，你就问赌盘就好了。那些人不会跟钱过不去的。赌盘不是说川普高歌猛进吗？对，上次我们不是就说吗？哦，川普的那个在赌盘好像，而且是非常大幅的领先，我记得好像是67，有没有？就没有想到现在被人家抓包，说这个加密平台啊，这个 Polymarket 竟然说经传虚假交易丑闻的，27亿美元里面竟然有1/3都是 gay， 所以67%对30%是 gay， 这是作弊的。对，然后如果说这样子情况之下的话，哇。那可能真的谁赢谁输还真的很难断定。那呢，10月31号的时候呢，川普现在就开始又来了，怎么样？开始埋下什么样种子的怀疑？开始在注意轰下，注下，这不开始说哦，我们所有的民调我们都赢了，我们只有一种状况才会输，什么状况？就是违法，跟上次一样，就是违法才有可能破坏我领先的一个局面。你看。你这根本就是还未定之天就先打针，这个真的是实在是我告了狠毒。在10月31号的时候，川普又在出手，怎么样呢？他竟然控告 CBS， 他控告 CBS 就非常老牌著名的节目60分钟哦。他说 CBS 在做那个贺锦丽专访的时候呢，竟然故意去报道贺锦丽正面的一个讯息。所以呢，让误导选民哦，而且他竟然要求偿100亿美元哦。那 CBS 说你是丢高呢，我跟你用呢，我有专访你，而且是你先答应我，后来你又拒绝我。那我现在人家那个贺锦丽接受我们采访，人家就这样讲，我们就这样报道，有什么不对？所以你就会知道，连这个招他也要出，真的是非常紧张。所以回过头来，其实是选民的心中，川普真的很会选，很敢选，削空，疯到什么程度，你有时候很难预期。但回过头来，还是要回归理性来看待这个民调，还有媒体的表态。
上个星期到前几天，我们一直都在讲，媒体不敢压边，不上车就不会翻车，因为太焦灼了。47%对46%，谁敢压边？但经济学人为什么关键时刻他表态了？是我跟你讲，经济学人在这个时间表态，我也觉得他还蛮有 guts 的。为什么呢？因为事实上我们都知道，川普这个人心眼非常狭小，你只要在这个最关键一个百分点不到的情况之下，你敢给我表态，而且站在对立面，你敢宰戏的。所以这个经济学人他展现出一个媒体应该有的风骨哦。他说他主要表态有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呢，他就说脆弱的世界经不起第二任的川普啊，所以他是支持贺锦丽啊。他说如果我有这一票的话，我会把票投给贺锦丽啊。啊，主要有2个大原因，第一个大原因就是说，4年之前，整个世界还是和平的，对不对？现在世界已经不像8年前那样和平所以简单来讲，我们这世界已经非常动荡了，怎么可以来一个不确定、更动荡的人、不可预测的领导人？所以他的意思是这样啊。第二件事情，我觉得这也很妙，外面的动荡就算了，连美国内部都在动荡，为什么？因为可以帮川普踩刹车的人。这一次都没有了，包括彭斯，包括庞佩奥，包括波顿，这些人全部都而且波顿之前不是讲吗？他说川普他有法西斯，千万不能让他，所以你就知道这些人在第一任的时候都是帮他踩刹车的。现在呢，川普已经开始拟定他的一些要上来的一个就任的一个相关的举措手掌。哇！大家一看名单之后，发现这整台车啊都充满了加油器啊，没有刹车波动啊，失速列车，所以难怪现在连经济学人都给惊啊。听到这个地方啊，我们的观众朋友会很想知道，到底川普、贺锦丽谁当选，对台湾科技业、对台积电比较有利？那当然讲得更直接，会不会是川普最近针对性这么强，说不定贺锦丽对台湾比较友善？你怎么看？财讯的社长谢金河就跳出来说：“大家别惊啦，现在呢，全世界需要台积电的程度比台积电需要全世界还要来的需要。这句话说的很简单，大家都懂了。我们的台积电从护国神山变成护世界神山了哈。所以他现在就讲到说，对于中国的这个禁令是台积电毛利升高非常重要的关键。以前大概都是51、52，现在都升到57%所以呢，那现在当然这个川普之前有呛虾嘛，说哎呀，那个台湾把我们那个台积电把我们工作抢走啦，所以台积电应该台湾应该多付我们一点保护费啊，甚至说要针对美国的这一些相关政府补助这个外国企业来进行一个砍包括台积电可能在里面啊，可能要一起砍。但是说一句实在话，现在是卖方市场，对，就台积电，我被好香鬼，我被尾后下来是我的话给。所以你在讲说，我们今天讲台积电问啊。看好在，免惊全部的做红台，对，红台都要造了哈。但重点回到基本面，今天台积电消息传来，3颗引擎同时点火啊。是当然主要是哪3颗引擎？那就是 NVIDIA 这个 AMD这 AMD 呢，虽然我们就知道它这一次看起来就是感觉上 AI 晶片营收没有这样预期表现这么样的亮眼，不过在它整个 AI 的这个速算的市场，2028年竟然会成长到5000亿美元，这大概是超乎想象。第二件事情就是整个供应链是非常非常吃紧所以代表着仍需要台积电的产能。另外一个火谁点的？是 OpenAI。OpenAI 之前讲说，哎呀，我们跟这个有什么难的？我们自己来，嘿嘿，你出口买嘞，就发现没法度，他要自己晶圆制造，自己来就对了。事实证明，你可以那个弄成一个虚拟的东西，但是台积电这种是实打实的，你没法度虚拟。所以后来发现他们没有办法做出那个高品质，而且成本太贵，所以他现在呢又要透过那个博通要跟台积电进行合作，研发自那个 AI 晶片所以换句话说 ，OpenAI 也未来是需要台积电这边的一个产能，所以呢，他现在就说我们取得台积电2026产能，这代表什么意思？俊祥排队排到后年去了。对，所以你还记得吗？魏哲家他在上一次的那一个股东会上特别讲了一句话，讲了什么？未来5年台积电的营运是持续看好，非常非常的好。所以一句话就可以说完了。如果你想发展你的 AI 事业，要赚 AI 的钱，发 AI 的财，你都绕不过台积电。对，除了 OpenAI，还有一家 Intel。对，我跟你讲，Intel，我跟你讲说，讲到 Intel 跟台积电故事是非常多啦。那我们都知道，就是说现在台积电已经是变成是一个50那之前曾经有这个 Intel 有讲过，就是说我们这个3奈米后来看了大概有没有？曾经是这么样的一个咬紧的竞争对手情况之下，那你现在跟我转单给我，我就给你打个折，打6折左右。结果现在竟然传出，现在没有要打折了，
嘿，过期了，嘿，拍谁？我这边坐地喊价，你要原价付，买得来的台。哦，姿态摆很高哦。那主要是因为在2021年5月的时候，基辛格我们都知道，这 Intel 他们的执行长那时候讲什么说，哎，台湾很危险啊，兵凶战危啊，不会把鸡蛋都放在同一样，都放在台湾啊，这样子等于是这个风险性很高。那时候张忠谋就不开心啊，直接呛他什么？他真是一个非常无理的家伙哦，在 Morris 眼中，哎他是一个无理的基辛格。对，所以你现在要知道，当你一个无理的一个情况之下，你要怎么样？你就是没有优惠啦，拍谁你就要照原价付。叫板人人会，选票还没有开出来，谁会当选，个个没把握。但是我们给大家看到，万一是川普胜出，第一个遭殃的会是谁？未必是我们台积电哦，可能会是你美国自己这一家犯太岁的航太龙头波音。为什么？我们今天就要为您揭秘，当年历经了2架空军1号，一场积温，就是川普。来看看他如何在当年亲手埋下了波音衰败的隐性。对，现在来讲的话，11月5号很重要，尤其是对这间公司波音公司来讲非常非常重要。现在来讲，它还处于一个罢工的一个状态。工会说不要闹了，我们这个通货膨胀越来越严重的情况之下，波音的员工10年没有调过薪水了，其他的公司都调成这样，所以呢，他们工会很狠哦，一开始就喊出来说要调薪。波音公司说可以，我们来谈。结果工会说你先听听看我的条件，你看怎么谈。他这样一开始就喊40%，哇，他说零存整付啊！对，他说你40%会不会太严重了？因为波音这几年的财务状况是非常糟的。结果呢就开始谈，然后一开始呢，波音公司说不然我们来个20%、25%，全部被否决，最后调到了38%，然后告诉大家这38%呢是未来4年我给你加到这么多钱。可是有一个重点，现在工会还是很硬，工会要的就是40%。波音公司到底能不能搞定它，其实非常的重要，这会影响到你公司的存亡。为什么呢？因为你每罢工1天是损失5000万。USD 是5000万美元呐、因为你告诉大家说你的客户的时间我要提货给你，如果我没交货是有违约金的，所以呢现在来讲一定要在11月5号美国大选之前把这个事情给搞定好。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工会的罢工跟国防部订单的一个拖累，第3季亏损到了62亿美元，吊达62亿美元是什么样的一个数字呢？是会伤筋动骨，会影响公司存亡的。那很多人就在想嘛，波音这间公司是美国的荣耀，美国之光。波音在之前之于美国，就像台积电之于台湾一样。是，那你到底为什么会把自己从神坛把自己搞下来？但其实很多人就说呢，可能是波音你自己的问题。你刚刚讲到重点的2件事情，波音就是造民航机机温造点，对。造军机为什么是国防订单来拖累呢？对，我们来看一下，你知道吗？你去弄这些你的大客户，终究会有一天真相大白的。你弄下去之后呢，你就会发现说，路透社就有个报道，波音卖给美国空军的西腰管运输机，车机上的军备品有过度哄抬价格之嫌。国防部是你最大的客户，你竟然敢去上架其手，你知道吗？他有一个例子，他就说，因为这是长途的一个飞机，你要运送很多的东西，所以呢，上面的这些阿兵哥上面的军人可能要在那地方过夜，所以呢，你要盥洗，里面有一个很简单的东西，其实我们在民航机上也看到了，给皂机，你上完厕所你要去有一点自动肥皂的机，你知道吗？它竟然高出市面价格800倍。800倍是什么概念？80倍的这个价格啊，对，80倍的一个价格。如果是100块美金的话，它就是要拿人家8000块美金。所以你看弄下去之后呢，总额高出多少钱？100万美元。所以你想，这么小的一个给皂机，你都敢对敲竹杠，都敢砍这个五角大厦去砍，那就更不要讲飞军机上这么大的一个巨无霸，你看。价多价，对，里面有多少是你可以上下其手？对，没错，这个西腰管那个时候呢，路透就讲一件事情：如果你连外面可以去比价的给皂机，你都可以让哄抬价格到80倍，很多的零件、很多的军用品是外面无法比价的，那你是不是就瞒天喊价？然后重点我们来看一下另外一个 B21的一个轰炸机，这个轰炸机也是一个巨无霸的怪兽。当初呢，波音也是想尽办法想要拿来做这个机器，做这台战斗机。为什么这个轰炸机非常的重要呢？第一个，它的造价很贵；第二个，它是新的机型。如果波音可以拿到这个 B21的这个轰炸机，隐形逆中轰炸机之后呢，你除了去造它之外呢，你后面10年、20年的维修养护工程你都没问题了。就没想到竟然国防部不给他，给了谁？给另外一家叫诺格的。那个时候呢，其实很多的媒体就帮波音占先啊，就说
波音是美国之光，你为什么给诺格没有给波音？而且呢，以这个价钱来看的话，波音比较低啊，波音是比较 CP 值比较高的啊。可是后来呢，美国他们自己的一个问责局公布报告，就告诉大家一件事情：波音其实很多问题，所以它最后做出来的飞机成本应该会比较高。难怪问题这么大，所以想方设法要选在川普上任之前，如果真的是川普的话，赶快要把罢工多少钱我都答应你，赶快让他可以解决，要不然后面吃不完兜着走。为什么？3件事，波音就是造民航机，就是造军机，见不怕谁菜龟，衰到底。我们刚刚听完了。第3个更重要的是转进太空抢太空商机，结果遇到了这个冤亲债主谁？马斯克。马斯克现在不是站在川普旁边吗？对，现在来讲，马斯克真的是拿真金白银在挺川普，他到目前为止已经捐给川普相关的这个管理单位呢，大概是多少钱呢？多了1亿多的美元，1亿多的美元捐到他的这个委员会哦。那你想想看，如果真的川普当选的话，那马斯克就是非常重要的一号人物。那波音这时候发生了什么事情？你知道吗？波音想要把他的这个旗下太空业务拿去外面卖，你知道为什么要拿去外面卖吗？波音出了一个很大的一个问题，美国人是最重视他们自己子弟的生命，就波音竟然有一个状况，就是说把太空人送出去之后呢，接不回来。对，我们讲过，他把他送到了国际太空站，就画面当中这2位，结果呢，把他们丢包，只因为波音自己的太空说自己出了问题，出包了。没错，所以出包了之后呢，最后状况怎么解决？波音一直告诉这一个 NASA 说没有问题啦，我们经过测试已经有99%的安全性，可以把人接回来。问题是 NASA 只问一件事情，那如果发生了1%的话，我们的太空人怎么办？所以呢，就这样子在太空上面滞留了，最后呢，在上个礼拜终于把人接回来了。可是接回来了，太空说不是波音的太空说，是谁太空说？是 SpaceX。SpaceX 的老板是谁？是 Elon Musk， 是 Musk 把他给接回来的。所以你想想看哦，如果真的发生了这个川普当选的话，那Elon Musk 会对他放弃，会对他客气吗？因为最近又有一个冤亲债主的事情发生了。你这种状况，你让我们的这太空人回不了地球，结果呢，发生什么情形？你有没有去处罚他？你没有去处罚他，你有去罚他钱？你没有去罚他钱，你叫他交一份 paper 一份报告就算了。可是 FAA 就是航空管理局，竟然说 SpaceX 你有2次火箭发射违反规定，要开罚单63.3万元。修蛋姐嘞，你这不就是闹双标吗？对，这么严重，把我的太空人丢包在国际太空站，你半毛钱没事，你都没有罚，结果我只是相关的规定，你可以罚我64万。Elon Musk 就讲说，你这个不但是超标，而且是政治操作，一个人命的问题，你竟然没有去处理它，然后你竟然来罚我这种鸡毛蒜皮的小事。所以呢，如果川普当选，马斯克就有大位置，马斯克有大位置，波音你蛋踹了蛋啊！所以波音被踹了蛋，不是我们在这里煽阴风点鬼火，他自己比谁都害怕。我们为大家来回顾，也没有很久哦。2019年，记不记得当时737 MAX 闹机温，川普如何亲手埋下了波音衰败至今的火种呢？那个时候大家就想说，波音不是跟这个川普的关系很好嘛？所以呢，737 MAX 出事的时候呢，很多的国家，包括台湾，包括很多国家就在看美国的态度，因为美国是最大的市场，而且是最关键指标性的市场。那个时候，美国并没有说下令波音737 MAX 来停飞，自己的飞机自己停啊，对啊，自己停啊。可是后来发现状况不对的时候呢，川普就马上来了一个 U-turn， 一个急转弯，就说，我们有一个文件，我们发现了有一个小小的问题，所以你停飞。你一停飞下代表什么事情？美国一停飞，欧洲就停飞；欧洲一停飞，全世界就停飞。你带头杀波音啊？对，你带头杀波音。然后呢，你除了停飞的问题之外呢，你想想看了，航空公司那个时候呢就决定了，我不要再买你的波音737 MAX 了。所以呢，大家都拿去买什么？拿去买空中巴士，所以造成波音的股价大大的下跌。所以你想想看，这种人就。川普就是这样，人前手牵手，背后下毒手。那他如果这是下一任的白宫主人，那你的波音你就完蛋了。我们不要忘了，川普他就是一个商人，他最有名的是 You are fired。可是呢，你知道吗？他去买公司都会拆分公司。你知道对波音来讲的话，你可以说是大义灭亲。可是呢，他那时候要不要救波音？有，他那个时候有个纾困法案是2兆。
2兆美元里面哦，其中有170亿美元是要给谁？给波音，告诉他说，美国政府会挺你，毕竟是美国的荣光。可是波音公司敢不敢拿？他不敢拿，不敢拿，他当然不敢拿，你知道吗？川普表面上对你非常的客气，这个170亿美金我们来挺你，因为是美国之光。可是呢，背后告诉他们一件事情说，你这170亿美元拿到之后，股权交过来给我们。你要我的股权，所以你前面把我弄臭了，对，股价掉了，然后你再给我玩一个国进民退。你想想看，你的股权如果给了川普，给了美国政府之后呢，你是上市公司，那你怎么对股东交代？所以呢，这个钱他根本不敢拿。但是你想想看，如果川普真的选上的话，会不会再次对波音出重手？白宫还在等他的新主人，看看川普觉得自己赢定了吗？好大的口气！他警告以色列，在我重返白宫之前，必须结束加萨的战争。但以色列是你喊得动的吗？居然以色列现在就警告伊朗，别还击，否则我连上一次没打好打满的目标加倍奉还呐！下礼拜2美选揭晓，到底川普会不会重返白宫？但是他本人是非常有自信的。为什么？因为传出来说，这个以色列的总理纳坦雅胡，他之前在访问美国的时候，跟川普会面嘛，那川普竟然私下告诉纳坦雅胡说，我重返白宫以前，也就是我回到美国当总统，重新再掌权的时候啊，你必须把这个加萨走廊这个战事给我结束，给我搞好哈。那你如果不搞好，还有威胁这个哈马斯啊，你要赶快释放这个美国人质啊，要不然你们都要付出巨大代价哦。尤其是这个哈马斯啊，你也是一样啊。所以类似这样的一个消息竟然传开了，哇塞！大家就觉得说，川普啊，你是认为你自己赢定了，把这个贺锦丽跨龙谋啊。但不管怎么样，美国选举的这个可以说是呈现在紧张拉锯的五五波状态哦。那现在他的死对头俄罗斯，他的动作是怎么样？他当然想尽办法拉紧他的盟友，比如说他即将要跟伊朗签署了那个双边的合作战略伙伴关系的这样的一个条约。那这个东西其实俄罗斯之前普丁也曾经跟金正恩签过了，哇，所以才1个月之内跟金正恩把手给牵上，现在最新又跟伊朗把手给牵上，所以我们讲的，不管你讲动荡核心，不管你讲的邪恶轴心，对，他们已经把手牵起来了。是，这手牵起来之后呢，年底伊朗的新任总统佩佐斯基安还要再度去访问莫斯科，跟这个普丁会不会在那个时候呢正式签约就不知道。但是你可以看到两边已经俄罗斯各拉伊朗的手，又去拉北韩的手。所以今天如果我是伊朗，我背后有俄罗斯老大给我撑腰，我就更有底气了。那当然了，伊朗是不是会在下个礼拜2美选之前又动手报复这个以色列？因为前几天被以色列打的现在都没有反应嘛。结果现在传出来说，他可能会在11月5号前，透过伊拉克境内不是有一些武装民兵吗？这些是亲伊朗的这个武装民兵，由他们来对以色列发射大量的这个弹道飞弹跟无人机，又来透过这样的一个老梗老招的方式，透过伊朗的这些亲他的这个盟友小老弟来帮老大哥出气回击这个以色列吗？可是这个时候，美国听到消息就告诉伊朗哦，你不要动手哦，已经警告你哦，我还是完全支持以色列有完全防卫自己的能力哦。那以色列也讲啊。好啊，伊朗你要动手，你试试看。上次很多人劝我，把这个程度控制好。你有些地方有些目标我放过了，没去攻击它。是像什么？像它的真正的核设施啊，核设施啊，对，你的炼油厂啊，能源炼油厂、能源设施啊，我上次都没有把它列为目标。对，如果你要回手，我下次我就不客气咯，我就拿它一起打。你伊朗你试试看。所以现在就呈现一种风云诡谲的状态。提到了金正恩，提到了北韩，然后俄罗斯一手北韩，一手伊朗，这个世界会被带往什么地方？来，我们看到了北韩大兵上了俄乌的战场，到底打到哪里了？今天我们给大家看到被团灭了，而且是真的耶！他们换上了俄罗斯的军装，埋伏在壕沟，不知道是不是没有看过无人机，好奇的抬头一望，下一秒炸弹落下，团灭。我就问金正恩，真的这么笨吗？笨到眼睁睁看着北韩的士兵变成了炮灰，他到底在打什么算盘呢？那你可以看到，所以俄罗斯的这个大使啊，他在联合国的时候就跳出来讲，你们西方啊可以帮助这个乌克兰，为什么北韩不能来帮俄罗斯呢？听起来好像有道理啊。对啊，有道理啊，大家各自拉帮结派啊。所以
俄罗斯又不是只有伊朗这个好朋友，他也有北韩这个小老弟。对，那北韩在这个老大哥这个推波助澜、一鼓作气之下，似乎在10月31号啊，我们碰到台风天嘛，结果他就证实试射了最新型的洲际弹道飞弹，是火星19。它多厉害呢？我跟大家讲，去年底他已经试射过火星18了。火星18那时候他的一个状况就已经让世人炸舌了。这一次它的最高的高度已经超过7000公里，来到7687.5公里，飞弹水平位移1001.2公里。但是我跟你讲，它实际如果按照正常的角度打的话，它的射程恐怕可以超过15000公里。全球各地也包括美国在内，不要说日本啊、太平洋、夏威夷啊，都是在它的这个试射范围内啦。所以它能打的高度跟它能试的这个所谓的射程都创下了历史新高。换句话说，我有能力打高，我就有能力打远。美国都在我的全境覆盖的范围。它这一次的这个采用3级固态燃料的最新型的 ICBM 洲际弹道飞弹，为什么要打那么高？专家说啊，可能是用这么几乎近乎垂直的高飞轨道这样子打到太空去，然后再掉下来。那这样子代表说，它这个飞弹有能力去规避各国的防空飞弹系统以及各国的这个雷达去侦测它。那用这种垂直角度去发射呢，除了躲避各国的这个雷达发射能力，俊相，我告诉你，当它垂直再落下来的时候，速度是非常快。你要用任何包括萨德在内的这个中程弹道飞弹防御系统去拦截它，都很麻烦。再加上如果它的这个弹头上面可以带好几个分导弹核弹头的话，那恐怕是威胁很大。所以它采用这样的一个这个发射方式，你看，难怪金正恩他特别有自信，带着他的宝贝女儿金主爱，特别去观看。我亲自坐镇指挥，北韩的领导人带着自己的宝贝爱女，还有他的亲信、他的部属、他的整个这样重要的这个下属，在那边一起观看火星19的这个飞弹发射，他非常满意，而且还强调说，北韩绝对不会放弃改变它强化核武发展的这样的一个路线。美国呢？韩国呢？他们吃素的吗？当然不是吃素的。美国、韩国呢，它以用这个联合军演来回应这个北韩的飞弹试射。两国空军部队在同一天派出了超过110架 F-15K 战斗机、KF-16，然后还有这个 F-35的战斗机以及MQ-9的无人机，然后去模拟什么？模拟联合韩美两国的空军战斗机在军演空对地的这个轰炸什么呢？我们不是在讲北韩发射的这个火星19啊，前面还有火星18啊，对，都是机载的车子运到哪里打到哪里，打快跑。结果这时候美韩空军的战斗机就故意模拟去轰炸，疑似就是类似他们模拟说这个是北韩的这个飞弹发射车。就这么巧，很针对耶！是，你发射飞弹，我就打你的飞弹发射车。这个其实叫做源头打击能力，这要早期侦测、早期测试，知道它的飞弹发射车部署在哪里，机动移防到哪里之后，我就去打你，让你飞弹你射不起来。这个美国、韩国的空军也是很针对，所以金正恩一拳，美国又一拳，可是金正恩后面的老大普丁怎么可能容忍自己的小弟挨了美国这一拳？是的，所以俄罗斯据说他这2天也神神秘秘的办了大规模的这个演习，而且他特别连续试射了3枚洲际弹道飞弹，跟北韩在射的这个 ICBM 也是如出一辙，而且呢还被捕捉到有些画面呢，这个是你看到潜射型的这个洲际弹道飞弹布拉瓦，他们从这个俄罗斯的这个海军奥列格大公号的这个战略核潜艇是在北冰洋，据说是在鄂霍次克海冰层满布的这个海面下它试射了这个 ICBM。这个布拉瓦洲际弹道飞弹，它的射程超过9000公里不止破水还破冰而且它有隐秘性，因为你刚说破冰，它在冰层底下覆盖着，不容易被侦测到，对，不容易被侦测，很难侦测。那它发射了之后呢，这个布拉瓦它又可以携带6枚到10枚的这个分导核弹头，我说最多好了，也就是说它一个飞弹有10个核弹头，对，那可以毁掉10个城市而且我要是多打几个出去，天女散花，你拦得了1枚，拦得了2枚，只要有一个落在土地上，你吃不完兜着走。是，而且这一艘的这个奥列格大公号，它是北风之神级的这样的一个核战略潜舰，它至少可以搭载这个发射10枚以上的这个布拉瓦的洲际弹道飞弹。那再说呢，像这样的一个另外一艘的是新莫斯科号的这个战略核潜艇，对，它发射的是北约代号青州。那俄罗斯的自己称呼它叫做青斑ICBM 的这个洲际弹道飞弹，它跟布拉瓦是固态燃料，和北韩的火星19固态燃料不太一样，它采用的是最新型的液体燃料。这样会差别在哪里？它可以加大它的推力，它打得更远。对，它在发射之前可以把这个飞弹再注入它的这个储存的这个燃料，也就是液态的这个燃料。对，然后加大它的推力，它可以
射程到更远，多少？8300到11500公里以上。尤其核潜艇，它是在海面下一直移动的，它航行到哪里，它可以打到哪里，它的射程就会有很较强的弹性，而且采用液态燃料发射，它有非常强的电站干扰能力，也不容易被侦测、察觉和拦截啊。所以刚刚敬平其实已经埋下了一个伏笔跟梗，我们进入了这一题的深水区。金正恩的算盘怎么拨的？今天我派万名的大兵上俄乌战场，交换俄罗斯普丁交付给我的俄罗斯的洲际弹道研发的能力。今天一开始开场就看到了抢棍，我就问了。已经派到了俄乌战场，已经换上了俄罗斯军装的那些北韩大兵，后来呢，真的变炮灰了吗？是的，看起来有这么味道，好像有点当炮灰了。为什么？因为你看到这些北韩的这个大兵啊，脸庞青涩，看起来真的是年轻10多岁到20出头的小伙子。你看到没有？清秀的脸庞呢，人生地不熟的初来乍到这个俄罗斯库尔斯克这个地方去，要开始去学习一些简单的技术，然后稍微摸熟之后，就会派上了这个战场。结果他一报道之后呢，还有一些这个中国人跟他这个打招呼，还喊你好，搞不清楚，以为他是这个真的是中国人。就这些北韩大兵，他到了战场似乎不熟悉那战场上的突如其来的这个战场瞬息万变的情势。对，看到了这个乌克兰军队的无人机在天空上飞的时候，他们还懵懵的这样子，第一次看过这种东西，然后头望着，没想到无人机就下一秒丢了一颗炸弹掉下去。你看他们在壕沟里面还在张头在探望，很好奇。炸弹一炸下去，你看他们有蓝色的就是炸弹，炸一下，嘣！你看你躲都没地方躲，这个场景拍下来了耶。对。你看他躲都没地方躲，所以我们镜头下面看到抬头望天空的都是北韩的士兵，他们完全没有经验，这个就叫战场实战经验。是俄罗斯的军队经过这2年来的这样子作战，大概知道怎么应对。你看到无人机在头上，你就要赶快找地方遮蔽掩蔽。乌克兰不是跟你嘴巴说说而已，他如何展现以一挡百？一个人的武林，所以乌克兰的这个士兵啊，也不是随便说的，他们展现出来的战力是你看到没有？一个人可以这样子直接把炮弹取出来之后呢，又随手把它抱着，跑到旁边的这个155的这个炮，他的一个这个推榴弹炮的这个他的一个装备，他都没有队友，没有队友，就他一个人。所以一个人的武林，你没讲错，也是算是以一挡百的这样的一个战力，直接发射出去，然后他再来去弄下一个。通常这样的一个炮兵啊，起码有一个炮兵班啊，至少3到5个人这样的可以完成，他只要一个人他就搞定。这才是真的战斗民族对，这就是实战经验啊。所以你看到乌克兰跟俄罗斯这一场战打下去，还有得看啊。台风肆虐，刚刚离开，你能不能想象，过去8年台风一个都不来，结果短短2020这一年一次给你来3个，天气越来越难测了。能不能想象，过去8个小时之内降下了1年的雨量会变成什么情况？你看到这个可怕的画面，在西班牙，几个月前这里才是世纪干旱的现场，数不清的车子叠成一团，还有遗体被大水冲进家门，也在同一个西班牙。明天过后演不出的地狱景象，都在这里呀。西班牙为什么会突然出现洪灾呢？我跟各位讲原因是来自于它的地中海风暴，但地中海风暴所引起的了不起就是暴雨嘛，而且这个暴雨气象台在预报的时候，你知道当地的，尤其是瓦伦西亚科普一下，是西班牙第3大城市，是第2大海港，是他们的民众很开心想说终于可以迎来1年多来的干旱了，是。没想到现在10月29号，地中海风暴发威，暴雨发威，民众从祈雨来到赶快希望祈雨走，为什么呢？来，先带大家看这个灾情瓦伦西亚目前受创最为严重，它目前已经可能会造成有至少160人以上的罹难。从外面里面可以看到，这个暴雨它来的是冷不及防。你看车子，它不但在漂流，它还整台车都打横了。你在第3大城的城市市区里面，你突然去看到的这些洪流，直接冲进了他们最热闹的市区。车子我刚不是说了吗？如果河水的力道很大，它一定会漂浮。但你要漂浮到它叠罗汉，变成像积木叠在一起，那个洪水的水量跟力道一定很大，水是浑的，代表它还有掺杂着土石流，也就是我们说的滚滚泥流。周博，我问你，你刚刚提到了祈雨，
我要求老天爷天降甘霖啊，结果我求来了另外一个死神啊！是啊，我就讲嘛，祈雨赶快来，现在是祈雨不要来，很遗憾的，你知道当地的救难人员就讲。他说：“现在我刚才说至少超过160人罹难，他们就在这个，你看那个画面，那滚滚泥流打捞遗体的时候，都是他说是在泥浆和废墟才能够将这些往生者给拯救出来。我开一个分割画面给大家看，左边你就可以看到那个河道，整个已经都溃堤了。是，来这个河本来不是这样啊，没有那么宽呐。右边就让你看到溃堤之后，河开始河水倒灌。”所出现的这样的一个惨况。好，在瓦伦西亚再强调一次哦，第3大城、第2大海港，仅次于巴塞隆纳哦。对，它其中有一个叫蒂尔市的市长，他就讲，他说：“你刚刚看到那些画面，你看到河流溃堤，你看到洪灾，看到洪流、滚滚泥流，我们这辈子都没遇过啊。”结果他说：“我们现在像什么？”他竟然很嘲讽的说：“我们现在像老鼠。”他说：“我们现在就像老鼠一样，到处在逃窜，因为我们被困住了。”你不只是滚滚的洪水或者泥流，这些还会夹杂到垃圾，所以呢，你去看哦，那些汽车变坟场了嘛，然后垃圾箱呢就这样子被直接冲到街上，然后还在那里飘来飘去，冲来冲去，就这样，有没有摇摇晃晃，摇摇晃晃？因为那个水实在是太大，怎么不退啊？我坦白讲，我们自己跑过这么多台风新闻，它怎么不退？来，我们来看这个画面，这个就是用我们讲吊挂的方式来拯救被困在洪水中的人。你去看拍摄者，他边拍边惊叫啊，因为也不知道是不是绳子这个真的能够把它吊起来。如果到时候断掉，他一掉下去，水一冲走，命又没了。水深几公尺？观众朋友这样看不出来，我直接跟你讲，3公尺，一个人了不起160-170公分，3公尺就是灭顶，来得非常快。好，快到怎样？快到我不是说了吗？拜托雨赶快来，现在是拜托雨要赶快走。1楼完全消失，甚至有的2楼也不见。透过空拍画面来这个，你看已经是在云上面拍了，拍下去你都还可以看到整个是汪洋一片。你如果在近距离拍，绝对是让人胆战心惊。你知道当地的官员说，为了预防可能罹难人数越来越多，我们知道是一定会。他们已经预防，你看这个画面，这些人其实你说他怎么还在路上走啊？没有办法啊，因为刚刚我来的时候这里没淹，我现在要回家的时候他才淹啊，我只好被困在这，再加上还有人要帮忙救啊，一台车就在那，又一台车飘过来，嘣撞在一起，垃圾箱，像不像？他们说自嘲像老鼠，你说像不像？一个法院被改成临时的太平间，你看这个司机真的是误判。他赶着要去快递送货嘛，所以看到前面有烟，他照样开嘛，就一下去灭顶。等一下，这个观众朋友你往后看，越走越深呢，对，就灭顶了。我坦白讲，这个司机现在生死未卜啊。当然，我们希望他是平安脱困，就直接灭顶，车头不见了。好，所以这一次的瓦伦西亚的淹水的程度，严重，我们讲水的深度都超过大家所预期，水淹3米高。你要他们怎么办？难怪市长会说我们跟老鼠一样，逃无可逃了。我告诉你，刚刚那是城市，对不对？那你去看田野地区，那汽车更惨呐、那汽车简直就全部一步滑过来，第2步再滑过来，电线杆还被它撞断，2步在那里面碰碰车，3步、4步、5步，这个拍摄者，你在吊我们胃口是不是？他越拍距离越拉之乱，才发现车那么多，拍不完的，全部叠在一起呀、你看有没有拍摄？他要拍那个楼层，让你知道那个比例。那个楼层都已经淹到2楼了，难怪车会飘成这样。我觉得这个画面好恐怖，这比我当初在讲华中、华南地区的淹水还要可怕呀！是。好，大路上的汽车和卡车通通在堆叠，还有变电箱，你泡在水里会怎么样？爆炸嘞！你看那个火花，大概在正中央那边，很吓人，对不对？没有办法就这样。谁救？没人救，只能任由他在那里自生自灭了啊！好，人不能让他自生自灭啊！对，人受困一定要救啊！来，有一个人，我们从他的主观视角来看，这他家，他在他家2楼，他在拍他家1楼。这个哪来那么多水灌进房子里来了？记者访问他说我边拍是边哭啊！我是要记录我家毁灭的那一刻啊！他从2楼拍1楼，那个水滚滚就这样一直流进来，我家门前有小河，现变我家里有小河。
但受困要救吧。好，有一个老哥，他非常的这个英勇。他从他家看到对面邻居一个妈妈带着2个小孩受困在里头，你看他立刻奋不顾身，他自己也淹很深啊，他拿着那个木棍去踹，赶快把那门踹开，就是要赶快进去救那2个小孩跟他的妈妈你会发现，本来是干旱求雨，变成现在是洪灾，希望雨不要来，一时之间29号到现在也不过3天，暴雨还有龙卷风我带大家去看那个龙卷风，还有那个冰雹。龙卷风是瞬间让当地加泰隆尼亚的民众都吓呆了。我们看气象说瓦伦西亚那里在洪灾，怎么我们这里是龙卷风？然后龙卷风把那个所有地上物飘在那边，全部飘，还在空中打在一块。还有老人家受困在养老院，该怎么救？我坦白讲，只能顾，没办法救。因为他的轮椅要推，可是他卡在洪水，已经比轮胎还深。那个是泥浆那个泥浆可以这么高啊！对，巨像看得比我更清楚，推不动，所以只能大家都在那里顾他。好，然后呢，有人抱着狗，还要直升机来吊挂，加上我刚刚所说的，又有龙卷风，还有冰雹。你没有发现地球上所有的极端气候都在西班牙一口气出现，一次发生？台湾1年3个台风登陆，有没有发现极端气候今年更为严峻？而且现在似乎还只是开端呢。今天我们看到了康瑞台风创下了28年来袭台的最强纪录，不怕风雨，怕肚子饿啊！我们今天给大家看到，居然有炸鸡店台风天照样开，卖完再关门，没得惊。因为还有更狂的全美第2品牌来台展店，你看把强贵五郎呢，1周连开2家，5个月连开3家的超狂速度，到底看上台湾什么呢？看上你们就爱吃炸鸡，台湾1年炸鸡居然有300亿的商机，别的不讲，一天吃掉的香鸡排叠，一天叠成10座的台北101，有这家店点加3挖工。不务正业，居然赚最大的炸鸡店呐！台风来了，但是肚子也要顾。很多人台风天呢就想要吃炸鸡，这个是在台东非常有名的阿红炸鸡啊，跟蓝蜻蜓炸鸡其实是并列这个双雄。但是在昨天台风天的时候，它是照常营业了很多人看到门市那铁门没有拉起来是正常营业的，还特别打电话去问不好意思，老板，你们今天有营业吗？西朗台风登陆点呢？对，那老板当然是有营业嘛，结果呢还卖完这个是最让人觉得压抑的地方。哇，原来这些炸鸡这么好吃！在台湾呢，喜欢吃炸鸡其实是世界出名的，连美国人都发现说台湾人喜欢吃炸鸡了。这个是全美第2大的炸鸡品牌，叫做 Popeyes 它其实已经开了2家店，它第3家店呢即将进驻台北101。前面2家店，第1家在台北车站有没有？就在我们东升旁边，哇，当时开幕的时候造成大轰动，你知道多少人下班的时候跑去排队？第2间店哪里？在大巨蛋旁边那时候每次看球赛的时候也是一堆人蜂拥而至。那像第3间店呢，要展在台北101不止炸鸡包括炸鸡排都很喜欢吃。那现在怎么到台湾的炸鸡的产值1年知道多少亿吗？300亿是哇，300亿，那等于一天呢，很多人就可以卖出25万份的鸡排。什么叫25万份鸡排？如果我们比到101它是可以叠10栋，这样叠10栋101。它不是用手掌叠的是用这样，是躺平这样一个一个这样叠上去，你知道，叠了10栋101，你就知道台湾这么会吃，一天卖出25万份炸鸡排，你就知道台湾人多喜欢吃炸鸡了。讲到了炸鸡，那当然在台湾的龙头一定就是它了，对，肯德基。肯德基的炸鸡在台湾已经到了不可超越的地步，但是后面已经听到呼吸声在追赶了。大家听到炸鸡第一品牌当然想到肯德基嘛。过去有广告词非常有名这不是肯德基，这不是肯德基。所以你像肯德基现在开始看起来，他也在拼命要顾好这个炸鸡市场这块拼图。他怎么样？他为了庆祝双11，现在推出了买1送1的多项优惠，希望能够保住他这个龙头地位。但是他为什么要这么紧张？因为后有追兵后面追兵是谁？就是现在非常有名的拿坡里炸鸡这被大家说是明明是你在卖披萨，结果你炸鸡卖的比披萨还出名的拿坡里炸鸡。等等，拿坡里炸鸡，我们知道这个品牌也很有名，它有厉害到让肯德基开始怕被追赶了，它到底是怎么样的存在啊？过去很多人去吃拿坡里披萨都要点，主要是点拿坡里炸鸡为主。结果后来这个配角反而更夯之后呢，大家反而去买这个炸鸡，反而披萨为配角。那现在呢，3商餐饮它也寄出了双11优惠如果你在拿坡里买大披萨，哇！
那就送你3块炸鸡。那如果你是拿坡里炸鸡店，它的炸鸡专门店话，买4送4，要追上肯德基的脚步。所以我们讲到拿坡里披萨，我们觉得这个是老外开的店，没有，它背后老板是我们的三商餐饮啊。是，所以这个集团非常的大，也非常有名。那现在呢，其实拿坡里炸鸡他也希望说，能够走一个专门炸鸡的路线，他要改名字哦。现在可能不叫拿坡里炸鸡，叫什么？叫三商炸鸡。我不想在拿坡里3个字寄生在拿坡里披萨下面。是，所以他改名字，他希望改名叫三商炸鸡，让这个品牌有更好的知名度。那现在他不止改名字，他还要怎么样？他还要挂牌上市。为什么要挂牌上市？等于未来可以吸引更多的资本来壮大这个三商炸鸡。我就有底气去跟肯德基来做一拼嘛，我就可以拓展更多门市，拓展更多资本。或许未来炸鸡的龙头地位可能会换人做看哦。那拿坡里炸鸡到今天开始改名叫三商炸鸡，它其实就是跟我们如空气一样的存在，想吃去的就可以买。很多人上门不是去买披萨，是买炸鸡的，他怎么有办法慢慢把我们洗脑洗到非它不可？我们知道过去2大这个披萨最大的品牌，一个就是必胜客，一个就是达美乐。后来拿坡里进来之后呢，他也想说，那我是不是要走出自己的另外一条路？我就兼卖炸鸡。他兼卖炸鸡以肯德基为做标杆，就开始研发之后，2018年发现哇不得了，我的炸鸡比我披萨还要红，你知道？就像刚刚俊相哥讲了，很多人拿拿坡里的披萨店指明要买炸鸡。我讲不务正业是开玩笑，其实我想呈现的是，他卖炸鸡卖的好厉害啊，对，卖的太厉害了。就后来就是老板也发现说，那这样下去好像会让就是消费者有点混淆。我到披萨店去买炸鸡，或者我到炸鸡店，我也想买披萨，那干脆分家分得清楚一点，战略清楚一点，未来就可以直接抢攻这块大饼。旺哲刚刚说了，11月底就这个月底是三商餐饮他们要挂牌上市。我知道它旗下有很多的品牌，最有名的除了你刚讲拿坡里披萨，还有今天的这个三商炸鸡，还有就是牛肉面也很厉害。就是说它旗下它怎么样去大赚这些舌尖上的商机？我们知道三商集团的非常多的商品，它其实布满各个。你想要吃中式的也有，你想要吃西式的也有，你想要吃炸的也有，想要吃日式的也都有，包括三商巧福牛肉面很有名嘛，都逃不过它的这个企业版图。也有像福盛亭像这样子日式猪排饭也有，那包括像拿坡里的披萨炸鸡，其实它通通都有。所以这样子的成绩也反映出他们在每一季的这个营收的表现。你看光是今年的第3季营收已经来到16.5亿，年增10%。那前3季累计更不用讲，已经来到47.8亿，将近也是年增10%。光是三商巧福的营收就占整个三商集团的营业比是大概翻39%，将近40%。那拿坡里的炸鸡披萨其实也不遑多让，也37%，也非常多。那哇，这2边加起来就已经76% 的营收了耶，将近快80%。对，所以你就知道这2个非常强的双鸡母，对三商的企业来说非常重大。所以接下来它要怎么攻城略地？这个月底，它开始要在上市，上市就是到市场去圈钱。有了银弹之后，它要怎么攻城略地呢？我们知道现在三商集团一共有400多家店，那现在当然希望说，能够越多分店越好。那现在他们等于中央厨房也要扩增了，原本的2厂呢，只有大概600平左右，那现在呢还要扩增到3厂，3厂要扩增4000平，4000平扩增的市场，它可以在未来可以供应几个店家？供应到800个店家，等于是翻倍了一个概念呢。所以他要打造的战场是800个店家都可以透过这个军火库源源不绝的提供后勤支援。那当然不只有给这些店面，他未来可能还想要做一些这个包括那个冷冻包等等的一些策略，要发包到外面去。那这样的情况其实看得出来，三商集团策略非常清楚，就是我先把我中央的厨房扩大之后呢，我再用实质的影响力影响各个店家之后呢，接下来我还可以发展云端厨房嘛，对不对？你的意思是，今天他除了做实际的实体店面，做热食，他也做宅配的冷冻食品。他不只有实际的店面，他还有云端的品牌呀。这个云端厨房我真的觉得非常有意思。这个云端品牌是在板桥的一间店，它虽然看起来是一间店可是它店里面有4个品牌，有三商巧福，有拿坡里披萨这些等等的。他希望能够透过这样的云端品牌呢，可以深入各个地方，也可以把这云端品牌当做是新品牌的一个这个孵化器试水温，让消费者能够更多能够接受，也可以更省成本的一个方式。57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57报新闻。俊相还有优秀的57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真相。